上人，我在可可托海等你。他们说你嫁到了伊犁，是不是因为那里有美丽的那地，还是那里的鲜花才能酿出毡房外悠悠驼铃声声响起，我知道那一定不是你。再没人能唱出像你那样动人的歌曲，再没有美丽的姑娘让我难忘记。最好吃的早餐炒粿条。